哎，干啥去了，胖子？你问我认识吧？这什么低了八卦的？俺大哥从那边开个牛肉汤锅，我去弄他挂这个羊盘肠去了，牛盘肠，弄他挂牛盘肠，我没在吃。哎，这巧了，我刚才在集上买了颗白菜，然后再搭个伙呗。不是，俺这个20多块钱一斤，你这个得好几毛钱一斤吧？还是爷们儿吧，还有点感情吧。那你有哪当管你？如果我不拿白菜，我白吃，你觉得？行了，我用了，这比菜也省3块钱，火锅是清口还是辣口的？无辣不欢。好，哎，这用什么记得的？咱不知什么饭，你好吧？哟，这都多少？咱还多，咱弄一半够咱吃的哈。俺那一半俺拿家走，弄一半行。大锅的块哈，大锅的块哈，剁出来就打卷了。这个牛，这湖北菜不太强了吗？爷们儿，从小就喜欢这样吃。那是，你想咱小时候家里逢年过节宰个牛是吧？那时候家里穷啊，牛肉都舍不得吃，就吃这个。就是啊，人家牛肉咱舍得吃嘛，你就吃这个牛下锅，就是啊。哎，有这么大的锅？哎呦，这个大锅菜呢，多张油，多张油更香。这加的什么油啊？这不咱们这花椒油吗？炝上锅，少放辣的，我忘了，多放辣是吧？来，你看看，倒入牛盘肠。哎呦，我这半天我刚淌点血，淌啥？淌口水。我们把上面的油都摘去了，要带着油更香。带着油更香。来，看来还是不如我会吃，还是不给你会吃。来，下白菜哈。咋的？白菜也不洗啊？哎呦，这个都干净的。把这的芯吧，根咱不要了。这个要烀多长时间？这个有4-5分钟就行，很快的嘛。把白菜这个什么这个根给它烀到就行。好嘞，你等着去吧。那我上后面等着去。好，加点羊肉汤，我就走了。太惯了，爷们儿，你往我这了。哎，最好了，太辣菜了，这么我先撵回尝尝了哈。手干净吗你？就这味儿。我也不能让你白吃啊。哟，酒在这儿来了，那可是人用了，不是给你的哈，是2个人一块喝的。咱俩一块喝，那行，这么好的酒，我能让你自己一个人喝？好。咱不讲究这个菜了，咱爷俩你这一盆绝够咱爷俩吃的啊！你别在这个什么觉得我不挑，不挑行。好。哟，你这是什么？倒酒。那你还能加那份吗，爷们儿？你看看啊，咱山东的好酒，纯粮酱水坊。哎呦，那是不能。这酒花，那些酒花真香的很。哎呀，我也得自己倒上点呀。来，爷们儿，没味儿。来，我碰下边。哎，酒是行。你别说，爷们儿，这酒还真行的，甜滋的，写好下肚。炒个大口白菜。你多吃白菜啊？我说爷们儿，你不用吃，牛盘肠炖白菜是灵魂，对吧？那行，那你就多吃牛盘肠。别吃了，喝点了。那行。山东手好酒，纯粮酱水坊，这酒真不错。